诗篇第139篇，大笔的诗交予圣乐长。上主啊，你有监察我、捌我的一举一动你拢知。对前方你嘛看画出我的心思。我行路我休困，你拢在看。我的所行所做，你嘛拢知。上主啊，我还未开喙，你已经知我要讲甚物。你伫我的前后照顾我，你亲手保护我。你的财物遐尼奇妙，遐尼高深，超过我了解。去倒位，我才会当逃避你；走去倒位，我才会当逃闪你。我若爬上天，你伫遐；我若落阴府，你嘛伫遐；我若铁石爬到日出迄边，也是歇伫日落这边，就若伫遐，你的手嘛会引带我，你的正手嘛会扶持我。我若求黑暗甲我牵起来，叫暗暝甲我掠走。对你来讲，黑暗无算是暗，暝是亲像日是遐尼光。对你来讲，黑暗甲光明拢共款。你做我的丈夫，我伫老母的腹肚内，你甲我塑造。我感谢你，因为我的受造奇妙通行位，你的作为奇妙，我的一切你完全知。我伫人看袂到的所在受造，伫老母的腹肚内，你甲我塑造。我形成的过程，你拢清楚。我未成形的身躯，你已经看到。你为着我安排的日子，拢已经记伫你的册。上帝啊，你的意念实在真好了解，你的心思实在算袂了。我若要算，比海沙较侪；若算袂了，嘛袂当透彻你的奥妙。第二句有人译做：我困醒的时，发现我还伫你身边。上帝啊，我偌尼爱你消灭歹人。我偌尼毋望强暴的人离开我，因讲歹话亵渎你，你会对着用邪恶的话侮辱你。上主啊，怨恨你的人，我兼无怨恨因；起来反叛你的人，我兼无厌恶因。我深深怨恨因，看因做我的对敌。上帝啊，求你监察我，知我的心思，考验我，知我的意念。求你指点我，互我无歹行为，带我行永远的道路。